好，钢琴刚到最好，它的前半段就第一句就是非常非常的高。来，你帮我看到荧幕上面它出现的最高音是什么音？看得到吗？音 ，re 对不对？来 ，re 在哪里 ？re 在第二频的第三行 ，re 在第二频的第三行单毫，有看到吗？有没有看到前面第五个字单毫为单？有没有看到一个 do re do？ 最高音在这里，所以你看。第一个音它就给你高音的哆，所以这个歌是高音进歌，高音进歌，所以你这个头必须要共鸣点必须要抬高。好，来，我们刚刚已经歌词念过了哈，来第一个，来第一句哦，你看，感情走到最后，嫁嫁，它是收什么母音？子音是什么？啊，对，帮我写个啊，最凹的嘴，帮我说一个 a。最 A A B C 的 A， 对 A B C 的 A， 可以吗？还可以。好，你看哦，那个我刚刚有讲哈 ，ga ga 最哦，那个到，帮我写甲班的甲。哎 ，ga ga 最哦 ，ga ga 最不是 ga ga 最哦，嗯，哎 ga ga 最哦，嗯，感情走到最后，预备来。心注定无人，来。好了，一心帮我画条线，一心帮我画条线。注定的注，它有几个屋？两个屋。好来哦，无人，你看它的无人是在第二拍的后半拍。再听一次哦，你的心注定。语气的加重，它不是你的心注定无留，它不是这样很平顺，不是，是钢琴听到最后啊，你的心嘛无可能搁留另外一家，就是一个很感叹，好，所以我把它两句合起来，钢琴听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，可怜一点，预备，来。你看哦，你的心注定无人，就这样就好了。你不要去把它变成你的心注定无人，不要拖，因为你也不想给它有任何的瓜葛了。麦哥，你要拉拉拉拉扯扯，来把它果断的无人，呜，直接收回来，不要无人，不要用凹去收呜，无人。喽，就这样就好了。预备，来，钢琴，预备，来，钢琴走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好，苦酒喽，预备，来，苦酒喽。好来，苦酒的熬的熬，帮我呼吸画三角形，然后那个呢，帮我打勾鹅妈妈的鹅。了，帮我打勾。妈妈的，会不会？这里，这个了熬的了，打勾妈妈的，会吗？打勾了吗？你看哦，口就了，一定是先打勾才有收子音哦。口就了，预备，来。沉下去，哭了，预备来，梦也梦不离我头，来，梦也好嘞，梦来打勾说什么？鼻音嗯。嗯嗯，对嗯，梦梦梦呀梦不离我头，爹爹帮一样也帮我打勾鹅妈妈的，第二排第一个，第二排第一个吧，也帮我打勾鹅妈妈的，梦呀梦不离。
问候，问候，帮我画一条线，它是一个语气的加助词。问呀问候你，问候，问候，问候，比较我会加重音哦，吼，来哦。苦酒浓熬，问呀问候你，问候，预备。离开的酒口，来，离开的酒口，来哦，尾音都说什么？呜，离开。
你的手靠靠好、哦、来预备来离开的手靠分手的一条来分手的一条有你我感情看透你会，你最你背。
很好，再来哦，又回到主题了。感情走到最后，预备，来。来，最好的嘴，帮我说一个 A， 这样的嘴，跟前面一样哦。吼，感情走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预备，来。来，也是一样，的心一条啥？你的心注定无留。你在唱那个注定的时候啊，因为。它是两个屋，你不能你也是猪猪，不要，你用你的身体，你看哦，感情走到最后，你也是猪掉猪掉无留，你会出现两个层次的猪掉，就是黑心捞尾掉，所以那个音就是那种扁扁的就好，你不要猪掉无留，那就是很生气。但是我们不要，因为已经到最后了嘛，吼，来哦。感情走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预备，来。感情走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来，波老板，画条线。好，我不是。我不是，来，我不是你的感情无飘，你的感情无飘。来，你打勾一，你打勾一，感情的感情的感，帮我说一个啊，再一个麦当劳，跟阿刚刚。干，干，对。然后目标的标要变成飘哦。嗯，好来哦。你的感情干干干，你的感情无飘。预备，来。少一个字哦，你对伊，哪一个？整体字，对，少一个什么？他的孩子是什么？一，很好，帮我说一个一，对，帮我说一个一，你对伊，预备，来，你对伊，比你对我卡重要。比你对我较重要，预备来。比你对我较重要，何必为你？何必为你？来，为你一条绳，他要快。何必为你戆戆等候？等候的等，我已经有说个安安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安安的前面再帮我多一个啊。我要两个啊，一个安，啊啊安，好来哦。何必为你戆戆等等等，对，等候。预备，来。何必为你戆戆等候？很好，又来喽。感情走到最后，预备，来。感情走到最后，来，走，少什么？啊，最少什么 ？A。感情走到最后，预备，来。感情走到最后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心，一条绳，心，一条绳，你
的心注定无留。来，你的心注定无留。苦酒落喉，来，苦酒落喉，落，守什么东西？落，打勾，鹅妈妈的鹅。打勾鹅妈妈的，这个跟第一篇的第一行都一模一样了哈。苦酒落，梦呀梦无你我头。预备，来。苦酒落，梦呀梦无你我头。你少什么？一，很好，来，我头帮我画一条线。梦呀梦无你我头，预备来。梦呀梦无你我头，我袂晓，我袂晓，晓。说那个什么箭头？上滑还是下滑音？下滑，很好，下滑，好。我袂晓，预备来。为伴你到老，为伴你到老。来，为少什么？什么 A？ 上滑还是下滑？为我的头，你看我的头。为上滑。对，打勾 A， 打勾 A。为伴你到老，那个凹屋的前面帮我写一个甲班的甲。Okay, 好，来喝水，上一次。